我越是快要到达的时候，周围的环境真的让我产生了怀疑，为什么这里会长得这么样？早上6点就被阳光叫醒了，这里的空气真的超级的新鲜，而且今天我们要去的就是巨木群徒步咯，那来回要5个小时，我的体力不知道准备好了吗？大家早安。我们的早餐就是吃鸡蛋，还有蔬菜、面包。素食的选择不多，我们就是吃了这些。额外拿了一个蛋。吃完后呢，我们就回到房间休息整理一下，就准备出发。因为接下来呢将会是一个很大的挑战，所以一定要做好最好的准备。眼睛呢也滋润一下，那就不会看错路掉下山咯。现在我们就是要来挑战这一个来回需要5个小时的巨木群的这个山路，出发！如果是樱花季节的话，这里全部树上都是这个长满樱花，就是非常的漂亮的。现在才是真正的开始哦，5个公里，然后这里每个公里都会有一个标记在这里，所以我们最终的目的就是要去到这个大巨木的这个地方。哎，真的很爽哎！走进来的时候就是，而且天气很冷，然后刚刚经过一片竹林的时候，仿佛就好像去到一个仙境那种感觉。然后这里就看到很多的云层慢慢的飘起来，但是最可惜的就是我没有做好准备，但是就是穿着一个普通的球鞋，就这样子来登山。我看到很多人都，他的装备都很齐全的。哇，真的很爽哎！这个巨木群山道呢，就是司马库斯最长的一个山道，总共有5个公里，来回就是10个公里，所以来回的时间呢，大概那里写着是5个小时，但是导游说，如果是我们的脚步快一点的话，大概4个小时内就可以完成，所以我们现在就是必须要在12点多之前回到去，才有午餐吃哦。哇，很爽！哎，你看，呜呼！这个竹笋，导游说一天可以长30公分哦，哇，很夸张。所以如果要瀑布的话，就是往这里下去；如果没有的话，我们就是走这里，因为瀑布的路会更滑，我们就不走了。这里海拔1534公尺哦。才1.5公里，其实要爬完5公里啊！深山我去不了。这里的每一条路虽然都走得很不轻松，但是在每一个角落都感觉像得了奖励一样，真的美到不行。而且呢，用肉眼看过去，仿佛就感觉好像会有一个精灵在面前等着你走过去这样。这里每一个角落抬起头一看，都像是在魔法世界一样。在这里每一段距离都会有厕所，所以都不怕喝太多水在厕所上。而且呢，也有很多休息的地方，所以不赶时间的话，还真的可以慢慢的去欣赏。终于走到最后1里路了。
我们现在就是从这里要过去，然后绕过这个地方，就可以去看这棵。当我越是快要到达的时候，周围的环境真的让我产生了怀疑，为什么这里会长得这么样？后来导游才告诉我们，就在大半年前的11月台风天，受到了严重的台风灾害，导致了发生了大规模的土石流。不但部落外面的大桥都被土石流冲毁，交通呢完全中断，部落都成了孤儿，接近有150多位的居民都受困。而且巨木步道这里有很多的桧木溪都因为被这个土石流而冲刷，两侧的树木都被冲击，造成现在大家所看到的惨局。真的不敢去想象那时候的情况。然后还有一个妈妈之树，大老爷巨木，就是在那边。这个接近1000年，哇，就是这棵，连上面都看不到。这就是我们这个巨木群最大棵的树，而且我们已经终于用了2个小时时间，走了5.3公里。这里呢就是最大棵的，哇！而且这一棵树呢已经有2500多年的历史哦。刚刚我们来的时候真的看到很多的巨木，所以看到我的眼睛都花了，所以这个时候一定要用Nutrien护眼水，快点滴一滴，然后我们再看清楚这棵树。现在我就要认真的去看这么伟大的树，我们一起来见证2500年的大巨木。差不多要走完了，4个小时的路程，2500年的生命，站在这一棵妈妈的树前，我突然懂得什么是渺小和永恒。真的要感谢司马库斯。走完了这个巨木山群，脚是累了，但是心里是充满东西的。谢谢这里的千年长者，他们用这条道路来告诉了我们什么是真实。已经要结束了吗？没有哦，这才是起点。要谢谢司马库斯，他用了一棵伟大的树告诉了我们，要向下扎根，要向上生长。如果有一天你也看到了这影片，想来的话，记得给自己4个小时的时间，来一起看这一棵伟大的树。哇，真的很爽！这个地方，刚刚午餐过后吃了中餐，就去睡个午觉，然后3点3就出来喝个下午茶，因为这里也是有卖咖啡的。然后就开始看到很多的云跑出来了，就像现在这样子，你看，然后就呆呆的看着这些云，哇，真的很舒服，很推荐大家来这里来放松。司马库斯，我给大家看今天的晚餐，就是和中餐一样，菜色旁边都有，就是变了这个面，也是一样黄色。有薄荷粒好吗？哦，多了薄荷粒，对，多了这个。如果你也喜欢我这个影片，又想追踪下一集的话，记得点赞加关注哟。